瓷砖上怎么布电线，用 PVC 线槽太丑太难看了。我来教你一招，把电线隐藏在瓷砖里边，不用打开瓷砖，只需要在美缝之前呢，先把这个电线捋着瓷砖的缝隙，给它一点一点的塞进这个缝隙里边，3根线都可以轻松的塞入。你看，这样塞进去以后，再打上美缝剂，所以你完全看不出来。如果不是让你亲眼看见，你绝对不会相信这是铺完瓷砖以后才布的线。但这个方法很多电工都不知道。你看，像这个贴好的墙砖，如果需要布线，需要加插座加灯的话，只要用匀石机捋着这个缝隙给它切出来，然后把线布进去，再用美缝剂给它美上缝就可以了。这样比 PVC 线槽漂亮100倍，非常的美观。你看，勾上缝以后完全看不出来。